记者写的，新闻报的，你全都相信吗？新闻不会从天上掉下来的。拄只迄新闻，刚好讲迄查某囡仔伊姓高，敢若有呢？其实迄查某囡仔，你嘛识识，而且你是自细汉看到伊大汉。是啥物人啊，姐？高宇飞。要哪发生这款代志啊？是高宇飞弄着人，毋是伊互弄着。而且，玉玲阿姨佫叫我赶紧打电话叫家里哦去救高宇飞。小飞开车一向拢真守规矩，这本来才无细理啦。我知影啦，是毋是警察因调唔着人？警察已经详细调查过，排除其他的车，即马干那有高宇飞的车有嫌疑，除非是别人开伊的车出去。安尼真有可能呢。小飞的个性哦，就足大方的，常常拢个车借别人驶啊。拢是我无路用，才有小飞叫人抓去。家丽，家丽，家丽！啊，你让妈妈拜托一下，你无说遐尔仔仔细，你去甲我讲，即摆小飞迄边什么状况啊？小飞已经认罪啊，嘛已经交保转去厝。妈，你也赶紧想办法给他斗三工啊！妈，个人做也个人担，安怎讲嘛是高宇飞家己开车无细理，毕竟是一条人命，伊做唔着代志，伊就爱家己担，若无这社会敢够有公平正义？无的卡嘛，唔是小飞的责任啊，迄肇事责任有可能吼是伫对方的身上，哎，不过对方都已经死啊。安尼高宇飞就是过失杀人，伊就是凶手啊！小飞不是杀人凶手，现在是拍啥？伊弄死人，高宇飞就是杀人凶手，伊还付出代价。你是讲啥话？主事人你有主事针对小飞，现在出代志啊？你怀疑啊？吼！我是就事论事，你才是主事人，就站在高宇飞那边。你口说安尼讲话，害一条人命。心情是活动动的，刚才，食袂落，睏袂去，目睭一开，就收着伊毁掉这么侪人的人生。这世人，我住伫地下内底呢。即摆将来新官有啥物路用？伊若是歹弄着人就走，死者可能即摆还阁有活的机会。这一切拢是家己做起来，袂当怪别人。好啦，莫遐讲啊！我偏偏要讲，刘大律师，你们俩做你家己会当自保玩法。被害者，伊嘛是白富生，高宇飞，伊是杀人凶手，还付出代价。你就真尼希望小飞去有人乖哦？你拢点咪啦？我想这款代志，但心肝内拢足艰苦，你阁有时间冤家哦？是刘家烈，无代无志，起神经。哇，姐。二哥一直是在烦恼小飞啦，有人爱家己的救家己的查某囝，爱伊家无？哼！你讲起小飞跟迄被害者，运气拢有够歹。这几年，恁爸爸还佫有高月莲做生意，还佫有赚淡薄仔钱。假使讲对方若愿意和解，阿姨我都提一笔赔偿金出来，凡事代志还阁有办法解决。袂使哩，我即摆敲电话给小飞，甲关心一下。妈，你是莫卡啦。小飞自细汉就真惊互你失望，伊若是听着你的声，会真艰苦啦。我敲一个电话关心一下嘛，袂用哩，我心内足袂得过的呢。好嘞，你两拢给我听清楚，
即摆小飞真需要人的关心，我拜托你，莫阁讲遐狗屁三的话啊吼。二哥，你也较加油的啊！啊，小飞伊即马上需要的就是你给伊法律上的资源，啊，阁有可靠的肩膀。这就是人肉搜索的结果。高宇飞会当在九峰餐饮集团内底做品牌营销的经理，拢是因为啊是靠爸靠母一族。因妈高玉莲是餐饮界人讲的铁娘子，啊因爸老世昌是因妈佫嫁的对象。这我拢已经知影，看重点啊。重点就是因家的环境袂歹。啊！伊阁是母啊，心肝宝贝。我若预料无唔对啊，就算是倾家荡产，伊厝内事大，一定会想办法救伊。我哩个，就算是亲生，嘛无在搭救伊啊。对啦，你去找以前厝个人，拜托因千万唔通这么简单就接受好解。伊还是以前，我绝对要让伊付出代价。我知影要怎做啦，博士啊！最近看你啊，为了要报仇啊，真是有卡去挂啊。不过人咧讲啊，仇恨啊，嘛是一种力量啊。这个高宇飞太死一劫，我绝对要让伊生不如死啊！啊，对啦，你紧想办法。跳出大个所在，我无想到饭店啊。了解，随来处理。准备的钱，总经理在家。妈，你说过，你先出去。是，快来。你等一下，我跟妈斗阵去找林小姐的家属会议室。不管咱安怎跪，安怎求，都是要拜托伊甲咱和解。姐，你已经有去找过啊，啊，不过伊连讲都唔肯甲伊讲。我嘛有逐天打电话给林妈妈，想要甲伊回信嘞，啊，不过伊一听到我的声音，就直接挂掉啊。哦，恁这少年人，就是这尼唔捌代志，哪有回信嘞用打电话，啊，佫叫你的律师去。一点仔诚意都无，无怪人歹睬恁啦。你听妈话，见面三分钟，咱摕这20万，啊，搁遮物件，啊，亲手捧在面头前，互伊感受着咱的诚意，伊就会答应的啊。妈，一个人命用20万买，这是啥物诚意啦？这20万。是要因办后事的，后壁的条件在因开，只要伊会当撤销告诉，就算阿妈甲九峰餐厅送伊，我嘛愿意。妈，你放心，妈绝对袂让你离开过来。啊，不过代志敢有遐尼简单？咱提钱去解决，佮袂等到引起对方的反感，啊，认为咱敢若想要用钱去处理。
现在家里会赚钱的人过身，最欠的就是钱。咱现在送钱去，最该实在。啊，若无双手空空，人敢会贼咱哦？话又不是安尼讲啊，咱无事先过来约好，就家己走过，袂输想要用一个他人的嘴，你对对方可能伤过无尊重啊。好啦，你免想遐济啦，妈到即马，阁毋捌看过用钱做人的失败。等一下到遐吼，你若毋知要讲啥物话哦，你就点点莫讲话，互妈来应付。我也是感觉安尼做无好啦，小飞，妈求你都袂赴啊，敢会害你哦？听我的啦，吼。啊，对对对，来，你口红擦一下。啊，阿妈，你在创啥啦？咱袂用让对方感觉哦，咱弄死人，日子照常过得真好。咱爱让对方感觉，咱嘛是真亏欠，真袂得过啊。就是这间啊。你几点钟啊？我还是先敲一通电话，较袂失礼啦。而且拢问较紧啊！林太太，林太太，啊，恁是要找谁？林太太，阮是为了恁查某囝查好过身的代志来的啦。啊，这是我文经甲礼物，请你收落来。恁是社会局的呀？不是啦，啊，无你是以前倒位的朋友哈？我以前吼，实在是真得人疼啦。哎，出代志了后，这几天，逐天拢有伊的朋友来甲我看。啊，不过伊就是水人无水命。林妈妈，是嘞啦，我迄天若是歹开车出门就好啊。康玉飞。你讲啥？是你弄死一杰？恁走啦，我快看到恁啦！阿姆，至少给我一个机会，甲你回去的好不？无需要啦，你嘛要孝顺我，甲你好改啦，走啦！哎，恁等起来，离开啦，卖啦，走啦！今是真心苍话，请你收落来啦！你唔做事，哎，快走！我提刀去甲你划刀！阿姆，阿姆，阿姆，别走！我甲你划刀！林太太，无人比我更了解你失去查某囝的痛苦。阮小飞嘛是我的性命，我少年时阵歹命，嫁了一个要吃唔讨趁、会拍某的歹翁。若毋是小飞爹，我根本就活袂落去。我是你的查某囝，把我查某囝害死的，我一摆都活袂落去，你知道无？我当然知影，迄恰好是一个意外，无人希望会发生。以前这么少年的妄想，大家拢真不甘。啊，不过咱爸爸拢是做妈妈的，敢不当拜托你给小飞一个机会，放伊一条活路。我保证，伊会代替以前好好医好你。我不免啦，我才买只三英雄，你老讲伊我。我无遐尼伟大，那我就是你，你敢不来？我。你若是有才调吼，你就给我怎么敢回来啊？你给我回来啊！阿婆，我一世人都袂原谅你，怎么去啊？你放手，你放手啦！放吧！你来出东西啦！小飞，等我过来。你莫抓住你过年前，我就原谅你咯。林太太，人是袂当好心，过安怎以前拢袂阁回来啊？啊！不过小飞会当代替伊结婚，做伙活落去，一定认真打拼，回馈社会，弥补伊的错误。伊永远会记得，伊这条命有一半是伊结的。林妈妈，是的啦，害你失去伊结。你若真心要忏悔吼，你去哪里？你个花花，你不应该啊！你啊啊！林太太。
放开！妈，让你跟着来啦。大家拢讲房市已经走入寒冬，也毋过这绝对袂当摕来当作借口。没有卖不出去的房子，只有不会卖的房仲。你的房仲女王曾思思，机会是自己创造的。没人来帮，我就主动出击。爱家房仲你好，我是曾思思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想要租厝？没问题，我家有几落个优质物件，敢会当请教一下，你是做什么头路？我会当先替你过滤哦。老师，那呢，你敢是一人要住？好，没问题。我家有一个物件真适合你，麻烦你先把电话留给我，我把地址发给你。对对对，可以可以，随便看。好，好，没问题，待会见哦。喂。哎，思思，催我、啊。姐，你刚是被赚外快？当然好啊。是什么代志啊？哎，声音听起来哦，年岁跟咱差不多啦，是一个男老师，讲是一个人要住，我想应该是单身。是老师哦。那安尼的工作环境应该真单纯，无什么机会当识识查某囡仔。好，你把地址发了我，我随过。陈老师，你放心嘛，住伫遮哦，大部分拢甲你同款，是优质青年，是上班族，啊，人真单纯，拢真好斗阵。唔知影你考虑到安怎？一个月租金爱万二，比我正常公寓拢较贵。敢会？遮是精华地段，机能完善，啊，环境遮尔好，一定让你住起来就舒适就方便的。歹势啦，请你好好阁考虑一下。是啊，最近过得安怎？住伫个家有关系无？也感谢你，住伫个了后，我感觉家别墅天堂感慨舒适。这位敢是我未来邻居？你好，我叫 Honey。你好。哦，看起来你平常时应该拢有点运动哦。你若是住伫来。咱会当常常伫在社区的健身房见面哦。恁家嘛有健身房啊？有有。安尼，看来我来住入来了，身体嘛变啊真健康哦。这是当然啦、啊，身体健康，心花就会开，大家笑眯眯。安尼，你看我决定要做。陈先生，你若无要走哦，啊，后一组人客若看介意，你就袂赴啊哦。走，我袂走。奶奶，咱随穿了。宝贝，宝贝，啊，你厝款要啥款？歹势，
阮女朋友来啊，我来甲伊讨论一下啦。宝贝啊，看这栋大楼真普通啊，无什么特别。无啦，小姐，这栋大楼真正是足好诶，即环境单纯，交通够方便啊。杜家成先生嘛有讲过，已经满意。哎呀，这风水无好啦。嘿，小姐，你哪咧讲话啊？这是风水宝地，我只带你来无几工，就升官加薪，而且每个月发票都有着奖。宝贝，我感觉头就晕的呢，根本袂喘气，一定是这风水有问题啦。千万袂当做，行啦，妈，妈，这真正无问题啦，陈先生，你去考虑看卖嘛。哼，讲一个人要赌，害我俩都讲你胆死。姐，是的啦，我应该问好清楚，害你白了工加走一段，是的啦。哎，赶紧啦，飞弟，我演技这么好，就要常常拿出来用，哪无怕算。爱家房仲你好，我是曾思思。哦，我拄好伫家，金妈，好，我无问题，我等你。好好，再见再见。姐，还有一个男人要来看家，这次要用哪一家？当然用我最厉害的招，这次一定要成功。姐，那呢你在阿伯那做工作得安怎？阿姨都有给你点人啊？你放心啦，我刚才不就跟你说啦，我演技这么好，被演一个无脑跟无害的女孩，对我来说是小菜一碟。那这样，等一下就靠你啊。没问题，不管等一下你来是什么人，我一定有办法让他把这里租下来。万一等一下来是一个变态？说到变态，我之前又真的遇到一个。我跟你说，要对付这种人，你就要气势比他强，让他知道你不是好惹的。刘小姐，我即马真正无法度租予你，等一下阁有人客要来看厝诶。不过我看厝看遮尼久，就这间厝我上满意。啊，无你后一个人客啥物时阵会到？歹势，进门一下。你好，你敢是拄只讲要看厝迄个曾先生？Michael。你看看这个。林水没遐辛苦，你会当把头套摕落来。像这操作热气球啊，真正会热死。咱是不是捌见过面啊？无啊，咱头一次见面。你这小弟哥，目睭是看对？对阮小妹嘛安尼，你较有礼貌哟。刘大姐啊，那又是你啊？你要做这间厝？是啊。我伫网络顶看，你跟甲这附近的环境我看好啊，确实是袂歹啊。你要租，我就予你租袂着。安尼就公平竞争啊。小姐，你讲这一个月万二，我出万五。这位小姐，听我讲啊，你绝对袂当做我这个人，伊对人的态度就傲慢的，你若是予伊大礼拜啊。伊一工就照三顿卡给你，啊！一日讲哦，我这间厝哦，对爱修理啊，对佫无好，啊！你若是嫌伊麻烦哦，无爱继续做伊，伊佫会死皮大骨，啊！唔肯走嘞。小姐，你这真正袂当做好这个查甫，伊若是大日来，这规个社区的女性拢会出来抗议，是安怎要让这个跟踪狂、偷窥狂大日来污染这个环境？你讲话要有证据啊！我是正人君子嘞，我有可能是你讲的迄款人。做你柠檬，目睭就抓这个小姐金金框框，到目睭拢要脱汤。而且
对解圣人君子，家家点名，好做傲天神医，这变态名。傲天神医这四个字是对变态啊，是你思想有问题。我拜托拜托，卖个弯啊！恁两个若个弯落去，我有足为难的。这有啥物好为难？我出万五租啊！万八，万八，那是万八哦。我看这间两万，两万，你敢确定？用两万买这整个社区女性安全，真有价值。我已经查过啊，这栋大楼上悬的租金是万五，你竟然出个两万！我即马就要签约，好约开出来。啊，不过我了解找上讨厌别人跟我抢物件，尤其对方阁是一个无品阁兼无卫生的变态，我一定要赢。刘小姐，这份合约你若签落去，就代表你答应啊、哦。我知。我就是要让迄个人知影，以后这栋大楼就是我家属过的地盘。不过伊我答应这栋大楼，伊拢袂当阁踏你来一脚步。三班，三班一个月，你要做伊也说话。这栋大楼上悬出到万五，你说出三万，想袂到你了底啊这么深，无怪哦，规天就看直播做大户，你这么介意一间，咱娘哩？等下，你拄则不是讲你要保护规社区的女性，还佫讲一定咩啊？我予一个公仔，摕三万来租这间厝，歹去呀？你，曾先生，合约我准备好啊，一式两份，请签名。歹势啊，我拄只和你查某结交，我形容袂记啊。我今日来吼是替阮朋友看厝的，毋是我两笔做的啦。啊，你合约先收的，我等下问阮朋友了，再约来决定啊。拜拜。不，曾先生，曾先生。应该是我认对人啊！原来这个世界上真正有人生得这像的。欢迎您请。我今仔我穿个只彩草，哈哈哈！啊，是安怎对我这客气啊？请我来这聚财啊！你看这的菜，你就知啊。哟。罗迪卡，看这啊，啊，钱落去，几多咯？拢我上爱食呢，哈。副店来了，来，吃坐吃坐。要。坐坐坐。啊，阮餐厅哦，准备要推出新的菜单，叫做金山宴。啊。纪念我甲副店的交情。金山宴，啊，唔得几桌，拢失恋的滋味呢。啊，你是叫我食菜配目屎哦？这我食落巴肚底，我是会难受相顾的呢。副院长啊，你来个今麦个遐尔爱搞讲笑啦！来来来，我先敬你吼，来敬你。好啦，啊，你的诚意哦，我拢已经感受到啊。啊，刷来要拜托我做什么代志？做你讲。副院长哦，既然你这么爽快，啊，我就莫安尼等阮世界啦。呀，小飞是你自细汉看到大汉的，伊最近运势无好，拄着这么大个代志，对方唔肯收钱嘛，唔肯和解，就是爱伊入去关。副院长，你应该袂见死不救吼。我就知影，这顿饭啊，绝对是好食歹吞啦。什么叫做金山宴？那根本就是鸿门宴嘛！哎，玉莲啊，讲实在，真正做歹势啊。
别件案件拢好处理，就干那恁小飞这件案件真正足歹处理的，我真正无在调了，好，拜谢拜谢。哎，别来应该啦，哎哎，副会长副会长来了，来了来坐了坐了坐了，慢走慢走，坐了。这无度啦。哎呦，啊你是副会长呢，排解车祸的纠纷，对你来讲应该真简单啦，你开嘴就会当解决啦。啊！恁阿安尼一日就甲我拒绝啦！啊，这件案件都真正无同嘛！啊，是有甚物无同？因为这肇事逃逸哦，即马是法务部、甲交通部宣传的重点，绝对袂用去发生这款代志。所以哦，我若会运用我的关系去撬这代志，绝对是愈撬愈大条的嘛！会长啊！啊，你哪会安尼啦？无采进前哦，我原本差一点仔，予小飞叫你爸爸呢。你哪会正式讲这个话啊？哈、啊？迄当初是你辜负我呢，啊，即摆佫讲安尼？哦，莫安尼啦，安尼讲着伤感情啊。我唔管啦，你若是唔肯救小飞，我就甲你绝交。以后你莫来我的餐厅食饭，你选计的时阵哦，我嘛无爱做你的条仔脚啦。哎，一定爱讲啊，这严重。哎，想叫你要遐尼啊绝情。我无安尼啦，吼、哦，我只找时间，我来甲林小姐的家属苦劝者，安尼无？你什么时阵要去？我甲你做伙去。唔系啦，你叫我去要创啊？万不哩，我若超了无势，超袂恁当，我做老鬼。哎呀，你放心。我办法已经替你想好啊！我顶早去的时阵哦，我发现林依姐伊妈妈都还是违建。哎呦，唔通啦！小飞姐拄啊讲东西尔，佮叫我去共抢啊，佮要拆人个违建，我会用配团配烂。哎呦，副院长，我是当时叫你拆伊个违建，我是讲哦，你去分析状况，予伊知影，叫伊莫大喊个。把我的钱收下来，改善一下生活，算起来你是在做工程呢。我想哦，这工程哦，你让别人做了，我没那个福报啦。而且我不是营建署的啦，我一个小小的副议长尔，我是要提什么身份跟人讲什么违建啦？你别客气了啦，啊，你不是准备后一届要选市长？你莫胡白讲话好不？你这话对倒听来啊？我唔管啦，你若是唔肯救小飞，我就甲你订一桌捐500块的便当，给慈善团体，说叫我用100块的菜色去做的代志，讲讲出来。唉，你哦，真正从小人开始，就食我狗狗，食到将死啊！好啦。送我囝你啊！等下来啉咖囝一撮，安尼行未？多谢副院长，来啦，我敬你，好。我替阮小飞给你说多谢啦。好啦好啦好啦。小飞，小飞，我唔是叫你卖来，你哪个走来啦？我这是当事人，我乃当弟弟后边，若是要回事的，万一该是我，你找阿伯来要送啥？嗯，嘿嘿，知我者小飞也，你嘛知影，我不应该找你家吼，啊不，我就交恁婆见你啊，我先来走。金山，你答应我的嘞。林太太，林太太，你过来冲啥啦？走啦！哎，林太太，林太太，哎呀，妈！哟，林太太呀、啊，你才有话好啊讲，你去卡人手要创啊？啊，刚才得上咩啦？我伫想啊，啊，林太太，这位是姚金山副院长啦，啊，伊用个人的名义哦，要送20万，我已经给你，请你收了来哈。
对啊，还有这个水果啦，哦，来给你慰问一下。你再放心。你把我交不给别人啦，你钱都从哪来赶快的？啊，这钱呢，你还要等你拖家啦？哎呀，不怪你散家。我你这是安怎哈？当我散家是不是？跟你什么年代啊？民意代表，了不起是？咱这搞考试，哎，你忘掉啊？不是不是，林太太，你别误会，不是啦。阿副议长的意思是讲吼，伊前几工啊，甲你长来视察啦，啊，发现你真是违章建筑，伊嘛知影讲恁查某囝都怪心，所以提出慰问金给你。伊是想讲万不利，你到一天你的厝若是去互拆掉，你，是讲啥？刚刚你出来白来，是要逼伊交户口？遐你想超过啊啦！我咧处理代志，囡仔人唔爱掂掂啦。阿伯啊！你别问我，这拢恁母来注意，跟我无关的。恁奶奶安尼啦，我来处理啦，你别管啦。啊！你来搞破嘴啦！你这现行犯啊，我血当甲你逮捕哦！啊！我跟你讲啊，你别聊这你有钱有势，就要提钱来搞我。我甘愿吼无厝通住，我来去困车头。我来去困高雄，我把你绝对跟你讲安尼。哎，林太太，林太太，哦，哎呀，你真够唔知好歹的。我本来是无想要减低你的违章哦。阿伯，你若是再讲这款话，我就去市民信箱跟你投诉。我骂你起笑，你嘛对伊咧乱。收超贵啊啦！小飞，你哪样对你阿伯讲这款话啊？我红炮阿谭哥哥，阿咧救人，阿唔是为了你哦。快快吧！你母为着你啊，已经关着啊！我很骂你啦！高宇飞，你是什么态度啊？谢林太太，是在给我敲鬼呢！顶早在扫帚甲我吼出来，今麦搁提水甲我泼，我才看伊爽啊！搁要提什么物件啦？哎呦，卖啦卖啦卖！先等下先。对你安尼乱了，我后盖哦，拢免算啦，行啦，行啦。你的二型二状，我拢录起来。迄个伊是没错，尤其是你未来就难办，顾虑阿 Q 级的部门。你就是讲，找副院出来的时候在无代志，我偏偏要代志无遐大条的。我高宇飞，讲了他们最熟。这上头的话，咱要开始啊！你讲的话工，敢讲是下暗会做螺丝？那我赶紧去到楼嘞！来，人讲什么？一日三百六工，今仔日上好工，还讲什么？人讲买上的开，让你上班做工课，哟，水妹，咱今日卖什么货？今仔日啦，卖这水晶手链。哦，赞哦！水晶手链哦，会使讲是阮卖场哦，压箱宝，红尘、黄绿蓝、电子都有。你买什么色子哦，拢总有。啊，像这什么紫水晶哦，个人会呢哦。啊，粉水晶哦是够啥？是够桃花，让你桃花开。不管人客啊，你生得外歹外老哦，绝对让你嫁有翁，娶有某哦。啊，那黄水晶哦，黄水晶就惊偏财运的，啊，想要赚钱的朋友啊，我来讲，你买来挂，绝对让你省钱哦，省到你手会漏掉啦，吼、哦。哎、yeah. 欸，来过来，过来是啥？过来就是像这款的，叫做钛金。钛金。哦，钛金啥啦？钛金能量特别强，人讲迄个即摆上时期啊 ，energy 的，你啊挂身躯的哦，绝对让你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好不？好。好。我讲，等下哦，先喝声的哦。先压酒的哦，我送你一份精美小礼物啊，剩个啥哦？来哦，三！朋友，我压箱满啊啦，这位小姐压箱紧啊啦，哦，俺将你送一个哦，每一个哦，一个精美小礼物哦。精美小礼物快瀑布哦，哎嘛是贵松松的宝石手链哦，哦，那过来一条，咱开始画啥？来画这。哦，这条听讲咱这店头哦，卖十万哦，其他卖讲九万、八万、七万拢唔免，啊，准讲五万买你啦。
你敢出得起？你是不是嫌伤贵？对不？啊，那四万是无好听，唔好啦。啊，头家啊，到底是要卖偌济啦？我给你介绍，给你来决定。2000开始花，有人要出无？来来，哇，哎，266。小姐，266，安尼266呢？哎，唔好啦，哦。好，安尼88。哎呦，48呢？你叫我88？哇，48冤家呢？哦，我若有4个像你这么水的查某囝，唔知偌好啊！我的戒指穿不了啊！啊，真嗨啊！我来开玩笑哦。好来，888，1声88，2声88，莫一直叫我阿爸。好来，一班。大你妈差不多，我最少要花一班。有人要听过无？有人要出无？哦，满意。满意。万一唔好啦，歹听啦，万一你无听人咧讲，唔惊一万，只惊万一。哦，你看你画一个我呢，那些物拢出来嘛。哦，万五，所以啦，这位小姐画万五，有人要出无？万五一声，搁听过无？万五两声，你搁听过无？来，别客气啊，大家出来。怎啦？你拢是骗人的诈骗集团啦。有几多？那是安怎啦？啊，一百多安尼，公务咧派证件，是啥物代志啦？我就是互恁这款诈骗集团哦，骗去的受害者啦。讲话是还有证据嘞？阮是咧晋东做生意啊，你讲我是诈骗集团，哪里你证据提出来啊？看阮到底是骗你啥？要证据哟，真有证据啦。就对，要不叫看一下无？当初就是跟你买这啦，啊，我的手哦、喔、发红，搁肿起来，啊，要安怎算？我，你其实我你甲提出来，我你莫着急嘛，莫着急嘛，我看一下。这条哦、喔，有影是假的啦。嘿，勇姐，想要做要自爆啊！一定卖生意才是假的就好啊！啊，就是因为是假的哦，所以我敢保证，你这条哦绝对不是对我这买。啊，无你即摆是咧讲啥？我讲哦，这根本不是对我这个拍卖场出去的啦。我知影你是挑高要提假货啊，要来乱的啦，要来骗钱的啦。你是凭啥物安尼讲啦？凭啥？凭我伫这拍卖哦，卖啊哈尼侪年啊啦，我无咧卖假货啦。啊，无你骗钱，佫唔承认咩？啊好，你若要安尼讲吼，啊我著解释你听，我亲手替你上课。哎，朋友，钛金哦，产自巴西北部，伊的特质是啥？伊的特质就是耐高温、耐低温、耐腐蚀、振动频率就高呢。啊，就是因为伊产量足少的，啊伊的价钱足好的。啊，你这条吼，你的你知哦，是假货啦，歹势啊，这位大，你这绝对不是我卖的啦，我卖的哦，拢天然的啦。我除了唔捌卖假货以外吼，而且我卖物件吼，我拢做记号吼。大家来看一下吼，哇哦，我这有做一个写一个用字哦。啊，你妈妈呢？这位大诶，啊，你要骗子嘛？我骗到这行诶，骗子呢？提假物件来侮辱人，是啊，这笨手，跟你走，我跟你跑。走啦！啊，你来乱啊，无依无事诶。王毅，为了感谢大家，你给我斗相听哦，今仔日。剩班买了你的啦，一件一千，全部拢5000，好，感谢来，要害我，我先来，我要害我，对，别人不要记了，肯定啊，用诶，你今仔日啊，真正够用呢，用你的专业啊，解决全麻烦的人客啊，定价变下高，但遐也着讲。你袂记之前咱咧委托行的时阵有啊一届兼迄底尾兼一个突册啊，啊陪人去陪者叫唔敢啊。自届了吼，我几啊十年来吼，只要卖物件吼，绝对先做研究，功课做好，唔则较大声，对哦吼。赞爸，你即届哦，真是临危不乱，你一定是我上崇拜的偶像呢。做你的查某囝，会当互我行路拢有风哦。迄人客哦，来找爸的麻烦，真正是咸在路。迄时吼，我迄性格较真济啊，嘛少年时阵哦，迄孙啊，我怎么叫粗霸我来讲？怎样？你爸少年时阵哦，他性格那是夹起啊，两拢夹袂掉。这么老啊，有较改啊？这什么老啊？我真幼。你要臭蛋啊！我来讲试试，你妈妈哦，想要搞我老婆，无要紧，今仔吼，我你走起面头前哦，
拍一道拳就看，让伊知影讲哦，因爸爸哦较早外勇哦，来看详细哦。哎哦，太祖拳是啦，惊下机你知影哦。哎，白虎拳是惊卵死啊。哦，啊狗拳是食目睭，要狗拳是夹脚手，过来想要一步是关公倒脱。啊！阿妈，小心叫我提早退休，我少年叫我提早退休，啊，搁死个这头，我讲啥门笑死。啊，搁再讲，退休了，我要靠啥吃食？靠我啊！我一定更加认真备注，安尼我都有钱哦，会当让恁出国去佚佗，甚至哦，等我变成房仲女王，我得当带恁去环游世界。免啦免啦，你安尼哦，伤辛苦呀，压力真大呀。我甲恁爸哦，倒去拢无想要去，阮家人想要赶紧抱孙啦。要抱你自己抱哦，我希望咱思思哦，加留点么厝的哦，陪咱两个。啊，你唔知影，有查某囝像咱奶奶，感觉偌好咧。啊，无咧，听候伊甲只后结婚哦，有家己的家庭哦，以后见面就少。爱人奶奶哦，那无咱家来生一个啊？别生，家己生啦！你少年都生未出来啊，你即摆要生，笑死人！未生是你好无？看拖啊！我也是来搭铁布较实在，无一点笑话。安老弟，啊，这台运运棒啊，啊，你真正走一遍运运棒，啊，你真正有啊，几个月啦？有啊，是一个乌本公司啊，你啊，我无你买这要怎？啊，这都不是我买的啊。我不是你买过三百，我厝就敢若你，是我。思思，啊你有爱哦，哈哈。哎呦哎呦，啊思思吼，甲嘉雅感情哦，本来就最好的啊，嘛打算要结婚啊，就算讲有嘛无要紧啊，会当先上车好股票嘛。啊是讲哦，你敢真正有啊？啊我甲恁爸要做阿公阿妈。险险啦！啊险险是有啊无？无啦。我本来搁想讲吼，一定会当做阿公阿妈，准备要抱孙啊。要抱你，甲你抱啦！我少年，我无想要做阿公。大姐啊，大姐啊，来啦！阿不是真要？是是。真是。讲我什么的？你跳江的啦，我知啦。佳丽，我话拢讲到遐尼明啊，万一对方若是唔肯跟咱和解，你阁有啥物办法会当救小飞？阿姨，我若是有办法，我早就甲你讲啊。即马嘛是真条件。妈。是卖烦恼我的代志啊！饮一个姜茶，等下哦，赶紧休困。我是要哪休困？你看你啦，搁安尼无要无紧，敢讲你真正想要让你爱乖哦？妈，干那你一个宝贝查某囝，我哪有可能目睭紧紧看你去坐驾？小飞，你放心。妈一定会想办法救你。好，别烦恼啦，放我轻松。啊，无咱先看下电视。哦，一场车祸夺走一个花样少女的性命，造成这一场悲剧的肇事者呢，是一个跟死者年纪相仿的女孩。家境良好的他居然在铸成大错之后还想花钱消灾，甚至威胁死者母亲跟他们和解，否则就要告发他们违建。以下请看我们记者的连线报道。我一个查某囝好好去人害死，因家呾想要用钱来解决，要逼我甲伊和解啦。啊，我唔肯吼，
现在讲要跟我讲，讲讲我阮家吼是是违章啦，要让我无处通住啦。世间哪有这么可恶的人啊？你讲看卖啦！我吼，我什么都无爱，我怎么敢敢等啊？你敢走不敢恨我啦？根据资料显示，肇事者是著名餐饮集团老板的独生女高姓女子，家境十分富裕。肇事逃逸后还逃避责任，甚至逼迫受害者母亲和解，导致她求助无门，只能出面控诉。一早搁超过咧，小飞也毋是做甚物杀人放火的代志，竟然把伊的相片都安尼公开出来，安尼叫你以后是要来做人啦？这新闻哦，顶头竟然把咱餐厅的名，还有地点，嘛拢翕出来，哦，这怎么够可恶的啦？喂，啥？狮子会的赵总，你出啥电话？哎，还是200人的餐会呢？好了好了。促销就促销啦，赵总促销电话敢是我？不要紧啦，因为促销就让因促销，一点仔损失嘛搁扛袂起，哈。又搁是谁嘛？喂，林董嘛要促销电话哦。好啦好啦，随着因想要安怎就安怎啦，我即马无心情听遮，到时阵我再甲因算账。妈，你莫生气啦。这个人客哦，头壳内底毋知咧想啥，讲啥物咱餐厅名声无好，影响到因聚餐啊，这什么理由嘛？莫名其妙。餐饮集团的高姓老板娘还找了副议长去跟被害人家属要求和解，最后被赶了出来，狼狈而逃。你哪有这款的胃病啊？还想你淘气呗？哎，嗨嗨啊，安尼都会变哪样？这妨碍到我下摆选举呢。根据资料显示，肇事者是著名餐饮集团老板的独生女高姓女子，家境十分富裕。肇事逃逸后还逃避责任，甚至逼迫受害者母亲和解，导致她求助无门。这新闻，阿伯替高宇飞打马赛克，就直接安尼公布出来，条工会歹看的。唉，那这小飞新闻叫我们公布出来了。当行以后行的路的，风起起伏伏，生活一定受到影响。伊即马安尼哦，唔是干那生活受到影响，我甲你讲，迄网友拢足厉害的哦。迄明仔载伊若是开始露宿啊，迄什么祖宗十八代啊，连族谱内底有啥物名哦，全部拢会家己查出来啦。唉，啊明明哦，就是九峰餐饮集团出包啦，啊结果咱的九峰小馆。嘛受到牵连，平常时周末咱是生意上好，啊你看即马，咱家咱坐伫遮拍网啊，咱是真正甲高玉莲迄母仔囝有孽缘哦，一世人得甜未完哦。这嘛免怪小飞嘛，我相信伊嘛无希望代志变甲安尼。唉，即马甲咱唔忙这件代志哦，先稳稳解决。对啊，啊小飞人足好个呢，希望伊袂互掠去关啊。唉，即马高宇飞是过街老鼠，人人喊打，新闻逐天报个呢，袂输伊是十恶不赦个人。伊若是即件代志要解决，无遐尼简单啊。
姐，虽然我跟你互相不识识，不过我相信你一定是一个个性真好、真善良的查某囡仔。海蒂的人生要到这么短，我真正真实的。我知影即马讲啥物拢无效，我唔敢求你原谅，我敢叫你犯下错误。敢但希望你在天之灵会当安息，互你妈妈莫阁遐尼痛苦甲悲伤。喂，喂，你是谁？哪会歹讲话？有看到新闻了吼？安怎？是不是家你写伤好啊？其实你本人比电视顶看起来，搁较予人讨厌，更加该死啊！你是偷袭我，搁将消息放予媒体的人？你到底想安怎？我只是想要替天行道，还受害者才讲道理啊！你上班做到会用，啊！不过我拜托你，别去伤害着我身躯比无辜的人。无辜？你是讲你妈妈过去副院长哦？因为着要替你这娇生惯养小公主脱罪，逼起来受害者家属委曲求全，是多无辜啊！像你这千金大小姐啊，自细汉就有只卡中崩大汉的啦，就算天崩落来，无人替担嘞。你必然能了解别人的痛苦啊！我一定要让你受到制裁，让你知影失去上爱的人那种痛苦啊！上爱的人，刚刚你是？我唔对。我就是以前男朋友啊，我俩真相爱，经过真侪难关，我才发到向伊求婚啊。我本来想讲，我是全世界上幸福的人啊，现在就因为你，害我失去所有一切。是的，我知影我做唔到代志，不过我真正唔是故意的。别怪我，别恨我，别骂我，别怕我，都不要紧。只是想要跟你讲，不管你安怎保护我，一切都袂阁活起来。我相信嘛，袂希望看到你一世人在着怨恨过日子。你够点意啊？我打电话给你，唔想听你假事的。我更加无可能接受你的道歉。你够听好，你着准备去坐监。我绝对爱你受到制裁，不管你要去天边海角，我拢不可能帮你煞。我爱你，为着一姐的死付出代价。嘉阳，你是当时礼拜啊？其实我拄才已经伫来真久啊呢，我食饭、啉茶，还佫睏一醒啊，你拢无发现？我看袂出你是隐形人同款，我看那啥应该爱掠你回去做研究才对。开嘴好嘴就是研究，不愧是书呆子，自细汉到即马拢无变。你讲唔对啊，我即马已经为书呆子哦变成一个足流行的仔仔啊。你嘛会进化？那是当然啊，而且我甲伊继续进化，变成工作狂。是，你这个工作狂真紧都做不完的工课啊。咱们出国考察的机票拢准备好势啊？拜，咱们出国两礼拜去考察。
我吼一定要把迄套完整的系统做甲二平。两礼拜讲断无断，讲断嘛无断。你若是要甲人全部的经验拢学起来，爱非常用心哦。既然你拢知影是安怎要自投罗网，你这个千金大小姐是有耐操个？试看卖啊！我李文珍今嘛非常有斗志，经过甲潘伟莲离婚了后，我发现任何代志拢无可靠，靠家己上重要。我一定要好好打拼，创造出家己的一片天。我才不要让阮爸爸甲奶奶吼立即刘家瑶一个人的名尔。吼，那么足厉害，上好哦，你讲出来，到时阵你才会到哦。还是当然，我李文珍若是认真起来，从来拢无输过。吼吼，我足惊的咧，若到时阵，若是我做了较好，你是唔通回去，就偷偷啊抱棉被当面哭。抱棉被哭的人，应该是你才对。好啊，那呢，咱来看最后到底谁赢。谁怕谁？来啊！既然我的对手这么啊强，那呢哦，我较怕拼。伫出国之前，我一定爱甲总部的功课弄啊做齐全，因为我无想要输你。哇塞，一个公事包顶头，你还搁爱藏一本遐尼古锥的。你是有多爱看书啊？这你唔捌啦。这哦，是阮女朋友之前亲手为我做生日礼物。伊讲我看书时间，佮比看伊时间较济，而且哦，佮哪做哪搞了。我看你的面，就是一副爱得较惨死的表情。刚才我第一镜里嘛有看过，我较早真正是足戆的，我们俩阵感情就是我的全部，我俩阵潘伟莲就是我上重要的人啊。啊，不过我今麦已经看清楚啊，所以我一定要好好振作，好好伫个工课上打拼，创造出家己的一片天。我袂当阁予任何查甫人来影响到我未来人生。哎，那是因为你拄到亲像潘威廉这种渣男，所以才会安尼想。以后你若是拄到你的真命天子，你就安尼讲。一朝被蛇咬，十年泡草绳。一摆教训都有够啊！我唔敢再唔忙联系感情啊！我敢希望。甲你这个竞争的对手好好啊打败，刘佳瑶，当然爱还当然爱哦，你工课还是要好好做，你千万袂当让感情伫影响伫你的公司，因为我无希望我的对手修好对付，一下就战败。我才无咧甲你惊的，做你来啊！你想怎？是毋是去互换掉？应该是啊，因为最近一直无用公司的代志咧研究，啊，拢无好好睏，一直熬夜。工课爱做，身体嘛爱顾，来啦，真好话头哦，你小太。唔免啦，我即马对查甫人的话头过敏。好啦，那呢，我先回去了。时间我才可以吃面。没问题。这包是你的贴身内衣裤。算了，这包是你的盥洗用具。还有我这包是你的三 C 用品，我用防水袋哦，替你带好啊。刘佳瑶，
刘家耀先生。哎、欸，啊！我拄才讲话，你敢有听入去？哦，有啊有啊有啊！那呢？这包是啥？这包？嗯。这包是……唔知啊，吼。嗯，我不爱替你这生活白痴哦，看物件，你家己看。是，你别生气啦。你嘛知影我明仔就要出国啊，我要搞人家这资料，还袂处理好。哎、欸，老婆大嘞，该来替我把我行李整理好势，拜托呀。好，那呢，我拄才讲的一二三注意事项，你敢有听入去？有啊，我听入去。我嗯嗯，讲啊。第一哦，就是穿衫爱穿好少，袂使挂着，对无？啊，搁有嘞？搁有就是爱嚼饱，唔管哦，你的工课看哪无用，拢袂使有家己枵巴肚，安尼身体怕歹，对无？袂歹嘛，答对两题。啊，第三嘞？第三哦。第三就是，唔知呀吼。啊，我想到啊，第三有三个字，就是我爱你。赖皮啊你啊，我拄才讲的不是这個好不好？不过对我来讲，这就是标准的答案啊。因为你讲过每一句交代，一个定言，那都是因为你爱我，敢不是？水明，我拄则讲的第三哦，是视讯报平安。唔管你话无闲，你得找时间打电话给我，安尼我才知影你有找金发美女后背来。哪有可能？我若是真正要后背来，我哪有可能开视讯给你看？你若敢哦，我就替阮妈迄支千珠斩的菜刀，就去美国去。变成夜夜磨刀的女人哦，安尼我都唔敢。哎呀，讲真的啦，这摆我要出国去考察，我阿咧真正作当诶。其实我背负的公司的重责大任，一点仔拢无轻松。而且每工我拢要迄行程，我排到安满满满，我哪有时间去看啥物金发美女啊？所以公司真正看中了，我袂使让伊失望。嗯，我的准备哦，一定要比别人更加周全才会。你还是跟以前同款的，拢无变。嗯嗯，放心，我知影你一定做会到的，好，免烦恼。你对我这么有信心？当然啦、啊，因为你是我真丝丝看中的物件。啊？顶级建材，帝王格局。精华地段，机能完善，超凡品味，值得拥有。兄弟阿喜，你后续看涨，具备增值空间。哎、哦欸，你职业病真做严重诶，你搞冻得厝内边哦。嗯，虽然真侪人讲你是宅宅，嗯，但不过你就是我的豪宅，我真满意啊。嗯，只是讲真诶啊，我想到这两日刚我都看到你。听好不？啊，而且你的行李嘛还袂款好，出国的资料嘛还袂准备好，咱来当务之急，先把应该做的做完再去讲，好不好？哦，来呢，咱就先来做应该做，再去做不应该做。哦，你神经哦！我明仔载该早起哦，去贴小蜜蜂，啊，该去杨氏物流替阮爸寄物件给人客，这样就无用了。啊？嗯。啊，你这样遐侪代志要处理哦。嗯。干嘛我陪你去处理？嗯呢，你都遐尼啊无用啊，遐代志我会当家己处理。是嘞，啊不然呢啦，另做好吧。免是嘞，好，你只要把一二三注意事项做好势，我就阿弥陀佛，感恩哦。遵命，长官。去工作。
就亲像安尼，足简单诶哦，只要你用一支安尼撸你诶面，就会变拉提。到时阵哦，你诶面看起来就会足安尼哦，有无？有介意诶朋友爱紧诶哦，爱加伊哦。哇，多谢恁呢。啊，对啦，今仔日吼，伫伊小麦直播诶上后尾啊。一个朋友想要介绍给大家，我有邀请到一个很特别的特别来宾来到我的直播哦。摸起来好像有点伤伤的，应该需要拉提一下。好，我们来加衣。我今天邀请来的特别来宾就是一个很好的朋友，伊自细汉甲小妹做伙大汉，是我的好姊妹啊。今嘛我就先重甲大家介绍我的好姊妹啊，高宇飞小姐。大家好，我是高宇飞。原来高宇飞甲刘佳宇熟识，因两个人到底什么关系啊？真正就是嘞，今仔日安尼乱入甜心小妹直播。啊，不过我一个代志想向大家澄清，请大家见谅。哇 ，boss 啊，你是几个人跳去酒桶内底去啊？你今日搁啉偌济啊？心情不好。看你也是同款啊！根据医学研究，一个人一天若是喝超过40cc 的酒精啊，连续喝五天以上啊，就会产生酒精性的脂肪肝，那就伤身体。心都已经死啊，身体是好还是歹有啥要紧啊？袂用的啦，你身体若拍歹啊，我都做工课啊，等于我失业啊。你嘛为着我这个哦，甲你做伙大汉的话贴的，小想看卖，去兼顾你身体啦。无我这个 boss 当换一个好啊嘛。啊，照安尼讲啊，你失去以前，你阁换一个好啊，是哪对这死忠啊？以前是我的性命呢，哪都讲换就换，迄无共款。啊，你是我兄弟呢，都会当讲换就换吗？你莫把性提出伫我的头壳顶啊！阿姐啦，我这心情无啥好啦。甲你看直播，我着伊个直播主，伊个直播主足趣味个啦。等下，什么办？啊，你也无咧看直播啊？杨哥。我看到完事了嘛，就是最近哦，伫哩网络顶头有真侪人伫哩讨论九峰餐饮集团，啊，讲伊是无良的餐厅，甚至连小妹阮兜家己的九峰小馆嘛去受到牵连啦。请大家一定要开冷静嘞。阮家的九峰餐饮集团，甲高虎那的九峰小馆完全无任何的关系，伊是完全无同款的两间餐厅。我真正无希望大家因为我去怪罪到无辜的人身上。小妹知影吼，有足侪人伫网络顶头啊，嘛拢足有正义感。不过代志一件还一件嘛，希望吼恁莫安尼掺掺做伙啊。别这么生气，你若是一直这样下去，就是网络霸凌哦。九峰小馆的头家娘是我见过最好的人，那边受到几十年传统的好滋味，绝对对得起每一个全家去那吃物件的人客。恁大家哦，莫这么激动啦。啊，其实小妹今仔日只是想讲，会当透过直播，互恁大家来了解讲，阮的心情是安怎。啊，佮有嘛想要甲恁讲，小妹真正是一个足好的人，毋是参像恁想安尼。拜托的，拜托恁莫佮甲伊骂啊！
我知影是我做唔对代志，发生迄个意外，我就自责嘞。我今仔日来，也毋是想要求大家原谅我，但是因个，我甚至。我甚至希望死的人是我。啊，无既然即摆代志都已经发生啊，我就要好好面对。面对？你带人去医治伊妈呀，搁是死啊，搁是威胁的，这就是面对方式啦。高宇飞，我绝对要你付出代价。这不是高宇飞的历史，我不准你安尼做。哪里去吃？拍摄啦，今仔的直播吼有淡薄仔状况，咱就到这即个煞。拜托你一定要相信小妹，小妹吼绝对不是像大家讲的迄款什么白富美，还是偷工要伤害别人的人。拜托你，拜托你，莫退战哦，好不？阿吉边直播一定赶快准时收看，哈，拜拜。高宇飞跟余老师，代志越多错别啊。陈哥，想办法把这两人的底哦查清楚。我想要知影，因到底什么关系？是。哪个你扫啦？啊，干嘛要老吃不？有啦，无代志啊。嗯，等下。我是惊你还袂出关哦，你都无法度出国去啊。嗯，你好食有食无？有啦。我就知影哦。葡萄型的啦，好食你食。多谢嘛。我看你哦，也是等你的身体较好哦，才去出国去。袂用诶，咱拢在等阮过去考察呢，而且是伫美国，毋是高雄。我知影你的个性哦，甲我同款拢无认输啦。啊，不过哦，你看威廉才刚离婚了无外久，尔你唔加休困一阵嘛？你又急要哦去恁爸的公司上班啦？你有事业心是上好，啊，不过哦，你的身体也伤伤紧哦，迄些真紧弄破我呢。妈，我是你这个比例又搁高尚的杨美莲查某囝嘞，我哪会当认输？我搁再讲，爸，一刚刚底下讲刘佳瑶有外好拄外好，我当然嘛袂当输乎伊。哼，看你即摆要搞安尼硬吹硬挤，就知影你的身体无偌严重啊！啊，感冒药有扎无？哦，应该是司机来啦。哎，那也是你啊！桂林你好，因为公司的车想来接我。啊，再来接文珍，再去机场，所以我是来接文珍上车。哦，安尼哦，那安尼我先煞甲你交代吼，我讲，去到美国的时阵吼，我文珍有一寡物件袂当食吼，啊，像迄金马土豆，伊食了伊的过敏啦吼，啊，伊上喜欢食迄个青菜、牛肉，啊，佮有鱼啊啦吼，啊，像伊即阵感冒吼，啊，你带去。妈妈，刘佳瑶伊是甲我出差的同事，是我的保姆。嗯，刚才讲我冇到过美国啊，也毋是咧大计啊。那你讲伊来照顾啊，不如我照顾伊较紧啊。哦，啊，拄则毋知伊虾米人，阁袂记你照顾者吼。
你若是搁讲落去，飞行机的时间就袂赴啊。好啦好啦，那你哦，就进来去啦，我跟你做一起哈。哎，唔免啦嘛，我去就好啊，你袂当去啊。我是要来去找恁爸爸啦。哦。行行行，你进来哈。逍遥啊，啊那你哦，我文珍哦，去你个就拜托你照顾啊哈。你的查某囝哦，休困一阵嘛。啊，文珍哦，才拄啊离婚无偌久，你又派去美国演习，而且哦，伊即马佫感冒呢。我是感觉哦，伊心情较袂调整过来。好啦好啦，啊，为甚物话哦，等伊才佫讲呐？好啦，先安尼啦吼。啊，好赶紧叫救护车！哎，小姐，去找快门啊！啊，谢谢。哎，小姐，你去找快门啊！我们店的肉松啊、肉花、个腌菜拢是品质第一的哦，绝对无掺防腐剂啊！啊，歹只会当退钱啦！啊，你若要配糜啊、配饭啊，拢足调味的哦。啊，前两天我甲你买，还袂吃完呐。哦，安尼哦。无安尼啦，隔壁九峰小馆五色小笼包嘛最好食的哦。不过电视新闻讲因查某囝开车。哦，唔是啦，唔是新闻报迄间啦。咁安尼？无唔对啦。啊，无另外个来啦。哦好，啊多谢哦，有人再来哈。哎，要去食饭未啊？哎，哟，啊，齐王姐身体好不？无代无志，去走到风台尾。哎呀，我都，哎，小飞弄死人的代志，啊，新闻啊，逐天安尼做，啊，讲到记者嘛是有影，新闻报你嘛查好清楚，对无？啊，无人看到人当作说话，九凤小王家迄个连餐厅啊，唔拢共款的。真是啊，迄做啥呢？人家去衰哦，迄进榜实在贵。你搞笑的人，真的是歹气。啊，新闻安尼报，小飞唔知安那边。用卡头，我想嘛，一定无代志。高教练哪有可能让小飞去做假？伊甲杰金山关系遐尔好着，伊绝对啊，伊后边无代志啊。我话你讲啦，杰金山搁卡那搞，迄嘛有限啦。即卖政治人物哦，上惊啥？上惊哦，叫人讲啥物？关说啦，惊后门啦，迄人张条报出来哦。我咧讲，迄政治前途拢乌有去啊。不过刚刚讲哦，小飞呐，嘛是咱自细汉看大汉的。我嘛是希望讲，伊即个会当平安无代志啊。嗯，你哪里讲啊？咱做人爱有是非，你知无？迄小飞若真弄死人哦，迄法官该安怎判就爱安怎判。哼，讲到你外捌是非的，咱人哦伫社会里走跳，难免拢有做唔着代志的时阵呐。哎呀，浪费呢。就亲像你啦，你为着你的兄弟哦，不管向官，啊大家都认你讲你是歹人哦。只是讲哦，有去人关过，大家难免哦，较无得接受啊。那那我都有代志，那准讲啊，今仔种代志发生伫咱查某囝，你个人咧讲。那讲着咱思思哦，那有特别做房总啊，逐工啊翘倒摆安尼，去街仔路安弄车棚，偌危险嘞！我想着我替烦恼，你知影？呸！莫有拍七岁好无？咱思思做代志哦，你想拢做认真的啦。嗯，做认真的。
这认真的会差一点害我做阿公？差一点就差真多啊！哦，要是讲哦，你外口读生迄个哦，一定让你做阿公啊！对，等你去讲啥？是，那何在卡来啊？我天就到我干啦！哎，喂，你好，啊，我真牛！啊，啊，那我哪无？好，我走。发生什么代志啊？那是施工出车祸啦！啊，怎么人在台北病院啦？施工出车祸，啊，要哪里啊？你这个娃娃，我知哦，紧来啊！紧来！我做烦恼。有，真的，我，你那气功是要去倒啦？施工出车祸啊！施工出车祸，啊，人有要紧哦，有严重无哈？我都唔知啊，有拄啊，一定会牵来知啦。对，像这，哎，我店啊，马上去搞一个，我先管病院啦。好啦，我打电话叫人，嘛唔知上飞机啊未？好，麻烦啦，好。你要紧无？你看下面色，敢若无介好诶。小大爷一整日过会年纪，你敢要考虑一下，先去看医生，过两日再过去啊？唔免啦，我可能是晕车尔，无代志。咁真正无代志？安怎？你是怕我表现得太好，把你逼下去，所以你现在希望我不去。我是怕你要坐十几点钟回去，到时候到美国了后，反正要再换一个救护车，所以不才希望你好好考虑一下。你放心，我的意志力很强的，一定完成任务，绝对会把那些物流管理资讯全部都学回来，绝对不会半途而废。你也是跟小的时候同样一点都没变，什么都没争，什么都没赢。我跟你说，人生不是只有胜利和失败而已，过程中了解有很多风景，可以让你好好坐在欣赏。刘佳瑶，这天都没成就，以前竟然要读这些书，带着要说的话。人总是会改变的啊，但是遇到对的人，你自己就是要停下来好好欣赏风景。你现在是在我的伤口上演，我应该是你，我记不住了。不是啦，我不是这个意思啦，我只是想要考考你一些事情，要看开的，要这么执着啦。你放心，我完全是在备战状态。喂妈，你找我什么代志啊？啊，你今麦人伫倒？哦，搁伫路的啊。好佳哉，你还袂上飞机？拄则你惠芳阿姨甲我讲，思出车祸啦。阿姐，思出车祸？阿姨要紧无啊？我嘛唔知啊，阿姨就先赶去台北的病院啊。好，我知啊。司机，歹势，你路边小停者，我要落车。你要去倒位？发生什么代志啊？我女朋友出车祸，我即马要去病院看伊。你也不是医生啊，你去根本都无路用。别生气啊，我目亲目睭看到伊边啊无代志，我袂放心。你女朋友若是真正足严重，就要人通知你。你莫伫遐家己吓惊家己。文珍，咱的班机该使改明仔载。当然嘛袂用诶，咱都已经甲人约好啊，而且伫咧美国的 schedule 拢排甲足满。那是改班机，得以后就进度，搁再讲。咱那是袂当跟遐物流大师交流，是足可惜的呢。你看，我拢已经遐尔啊无爽快，我也是坚持要去。你上好是想得清楚，非得我是绝对无可能放弃这摆的机会。歹势，我真正袂放心我女朋友，我再甲甲总经理解释。
感情放弃事业的人，这是真正让人就袂放心的。哎，先生，这是你到位啊！哎，小姑娘，我问一下吼，请问出车祸人是用啥来声啊？我找我查某囝，你通替我查一下无？请问恁查某囝叫啥名？叫曾思思啊。阿叔，你真是无这个人，你会早起学堂门口来？对啊，我去。对啊，你有找到无？思思是用啥病房啊？无，我拄才去病房问过啊，无思思的名诶。咋，拢无？急诊室甲病房拢无，敢无咱思思？咱思思去？哦。你嘛别讲话啦，咱思思哦，做无好去，无可能出代志。啊，我那拢找无伊。哎，急诊室甲病房拢无啊，通常会来急诊室的人，拢无也毋是用去啥物病房，啊无就是。毛病安出院诶。啊嘿啦，毛病安出院诶，对啦。原来你是这，啊！你两家今仔才出声，你是要讲惊死啊？我得去洗手间啊！一进来就听到恁在找我。啊！你安怎无？无啦，就靠小我车上尔啦，不要紧，不要紧，不要紧。哎呦！啊！你哪出车吼？哪这么无细腻啦？我真细腻，我是有人弄到的啦。我拢弄到，啊！迄人诶！那我有分去。嗯。规定哦，规范不的代志哦，全部拢交你处理啦。啊，该安怎就安怎处理啊，莫搞这种麻烦嘞。伊我比伊用啊。安怎？哦，原来是你哦，你嘛较拜托无？别开车，就莫出来害啦！你唔知咧，专门去做功德哦。我本段甲你讲话啦。你是我保养人员 M 姐，我已经甲伊联络过啊。有任何要赔偿的代志，直接跟伊联络，唔免跟我联络。哎、欸，杨阿兵连啊，你上个无礼貌嘞，连家姓都无哦。哼，看我！啊！黑啦，黑啦，应该啦。李慧宏，我要跟你伤害哦！要搞就去搞，我惊你哦！是你先伤害我思思诶，佮佮对我大细声。思思，难道我身体想要我啥吃法？思思，你真正就怕代志，说你哦。啊，好。杨春华的查某囝，敢毋是嘛叫思思？你叫思思，啊哪呢？你说啥？唔，到底是着搞哦！啊，思思，我查某囝伊定嘛对我说，啊，无甲咪说忙个哦，叫忙思思个哦。郑思思，想袂到遮尔侪人个名拢叫思思。思思，哎，加油！思思，你哪会走来啊？啊，这时阵你毋是应该伫个婚礼去顶？我嘛甲我讲哦，你出车祸受伤，我当然挂断啊，你有要紧无啦？我安怎啦？就脚手我脆伤尔，哪紧？啊，加上你无代志，我真正足烦恼诶。刘嘉瑶，啊，你哪招来遮？啊，我文珍诶。伊家己去美国啊。我毋是甲你交代，爱好好照顾我文珍。你哪样帮伊坐用坐飞机？你真正有要交代志啊？无啦，我就想讲，伊之前捌伫国外生活过，对伊来讲应该是无啥物问题。伊即马破病，啊！你说帮伊一个人，你家己做来遮？我女朋友受伤，我当然照顾伊，这嘛是应该啊。你真正是公私不分啦！为着私人的代志，甲公司放一边，一点责任感都无啦。像你这种员工哦，我等去要甲郑雄讲，计甲你洗头咯。这位夫人，公私不分的人是你。嘉瑶是出国考察，不是去照顾恁查某囝。你若是安尼啊烦恼恁查某囝的家情？就应该把伫个身躯边，袂当予伊出国。你这查某囡仔的家教，一点仔都无啊！哪会对时大人讲话安尼啊？要乖啦！有啥物大人哦，就生出啥物款的查某囡仔，一点仔水准都无啦！有代志讲啥？别走了，要！要！慢小心！
对啦，阮这家伙啊，拢无啥物水准，性地哦，拢无啥好，有当时啊，佫会卡来手来。哎，你讲要怎个，你莫胡来啊！你嫁得好。是勒，拢是因为我才害你无多出国考察。啊，那因为安尼，公司头路是变安怎？你免烦恼，就算公司哦真正歹话，我个会当去找别个头路呀。啊，不过这个机会真难得，以后唔知佫有无啊？机会满满是的，只是我就干了一个尔，对我来讲，我比工作较重要。我知影你的意思。啊，不过你敢袂当卖卡袂着的，讲某啊、翁啊，咱还袂结婚啊，应该有人会听了袂惯势。敢有？是啥啊？继续，当作阮两个老婆弟哈。好，嘿啦，恁继续，当作阮两个老婆弟啦吼。爸妈。哎呦，啊，我嘛是要知恁少年人是安怎谈恋爱啊？你讲需要了解，你嘛是过来人啊，对不？你问恁爸，外久吼没有对我说甜言蜜语啊？当嘛好啊，老翁老母啊，学少年囡仔讲这。啊，就算讲是老翁老母，婚姻嘛是爱经营的。你之前吼，佫会讲一寡好听话，我欢喜。即摆呢，佮我去噗噗。啊！咱对第一届见面开始，我逐天嘛喊你去噗噗，啊，这你也提出来讲。无，你是伫讲啥哩啊？无啦，我是讲吼，你若介意听吼，我同款嘛讲你听啦吼。爸，无你安怎甲妈讲啊？亲爱，我爸母，我爱你。我爱你一万年，你知无？我哈意来讲安尼啦，人讲到好有诚意。袂用的啦，爸，你这句话哦，自我细汉时阵讲到今嘛嘞，袂用啊，我八句啦。爱我八句。是呢。亲爱的好爸母。猪肉、牛肉、羊肉，上爱吃上肉。当然嘛是猪肉。唔对，你上介意的，是我一块心头肉。哎，慧芳阿姨，阿姐这只有厉害的。爸，赞，你今天有进步，赞。好啦，这届吼算你过关。我今麦逐天哦，为了消费的代志，烦恼到袂食袂困的。你家己做决定就好啦。好啦，一定要你代志紧处理的，处理好了，赶紧回来。好啦，啊对啦，世聪，喂，这么着急要挂电话，啊拢无关心消费的代志，亲情佫讲会好好照顾阮母仔。阿姐嘛，消费的代志就放我一个人处理，真是。小飞，你是安怎？来。我已开张的船票，这么紧都要开张了。林依姐，伊妈妈也是不愿意跟我和解，我是不是真正会去用判刑啊？小飞，你别烦恼，我一定会想办法救你。阿姨，
家里，欢迎寄传单来。对方还是不肯跟咱和解，你有什么办法能救小飞？妈，我看咱是面对现实啦。家里，以你的经验，对方若是不肯跟我和解，我会恐怕偌久？无法度和解，就无可能还钱。咱干来当金主，上底应该。我一天就袂用让小飞行抓去关。妈，代志已经到这个地步啊，你莫有我操烦啊。现在迄个查某就是唔肯跟咱和解，咱若唔是无爱负责，咱嘛唔是唔肯赔偿，现在伊就是唔肯答应啦。妈，今仔日若发生是我发生这种代志，你一定会做出比你以前伊妈妈更加恐怖的代志。而且你搁找阿伯去给人施压，搁人住的所在是违章，你当然更加唔肯跟咱和解啊！你现在是怪我害你哦、喔，我是无想要看你互掠去关呢。就算是安尼，你嘛要顾虑到别人的立场。啊，即卖拢什么时阵，你搁咧顾别人的立场？哦，我乃生个你这戆查某囝啦。好啊，那咧我卖管，我就和你去坐家。死狗，我也袂去看你啦。妈，你莫讲气话啦。我到时阵就和你一个人伫内底吃苦受罪，一个人孤孤单单。妈，你为什么要安尼讲啦？我只是无想要看到你为着我困袂去，啊，透早来起床，要食头痛的药啊。即摆外口，大家拢在骂咱的餐厅，你敢知我听的有偌心疼？你为着这间餐厅，用一世人在打拼，啊，即摆就让我毁掉，我真正都对不起你的。妈的辛苦很痛苦，小飞，你听好，你是妈这世人上较重要的人，妈才会失去一切，我绝对袂会失去你。家里，今麦小飞告人限制出境。阿姨，你的意思是要跟小飞上出国？我唔对，我感觉小飞一世人伫国外，我嘛袂用目睭紧紧看去自家。妈，我不爱一世人都比你国外啦。而且今麦这件代志讲到够上新闻啊！我若是真正秘伫国外，到时阵会搁较侪人骂咱的餐厅，你的心里一定受影响的。妈为了你，就算餐厅收起来，嘛无要紧。妈，让我去面对刑期，这才是上直接，搁上对的方法。佳丽。你一定嘛袂赞成，我走出国对无？请假出国莫出庭，嘛是一个办法。佳丽，等这段时间，我会当想办法去找林依姐伊妈妈讲和解。照我经验看来，一开始是去亲人，因可能无法度接受和解，等过一阵仔，生活出现压力啊。我得该得当接受啊！到时阵，咱得当忍住，来弥补伊失去亲人的痛苦。啊，不过好啊啦，这件代志你得听我甲家里的。妈，今晚我来订机票。妈。
去娃娃。我哥是讲咱是兄弟的。boss 啊，连我提面条已经退掉啊。你是要互头搞清楚的，还是要继续逐天啉酒啉到死啊？检察官啊，今日已经正式起诉高宇飞啊。我用一点仔手段，摕到伊进前伫警察局做的笔录。是共一间？什么物件共一间啊？高宇飞甲伊坐去的 pub 是共一间啊？这本来就有可能啊，是咧怀疑啥？这笔录顶面讲高宇飞也无酒驾，我甲你想看卖啊。hip hop 敢可能是啉咖啡，还是啉果汁吧？这确实是出大疑点。想袂到你嘛有一点啊，这福尔摩斯的天分啊！老弟，拍摄，借问一下。你敢要看过这人？这两个人，你敢有印象？啊有啦，因两个常常嘛约在遮见面。安尼十一月九号迄天，暗时啊是不是落足大个雨啊？这两个人是不是有来？迄天因两个有参加阮店的活动，应该有相片带去啦。这张相片就当证明，这两个人，迄天因啊确实来这啉酒啊，无唔对。头家，多谢你。安尼就对啊，这就当证明啊。虽然这明明就弄到伊啊，所以讲伊唔知影。明明就落车去看，煞无看到伊就倒伫遐。虽然一出代志，伊就调叫车开去修理。因为医院过失致死，跟酒驾致死，这两条刑责差真多。